信他还有一些嚣张，有一个姑娘她有一些叛逆，她还有一些疯狂。没事儿，吵吵小架，反正醒着也是醒着。今天你又看见了。那你这是狗啊是啥呀？他是个小孩儿。哎呀，狗，狗，给逗的。狗吗？小孩。你看什么啦？好可爱，好可爱！你就把它坐了，坐了。哥。